需要传输因子，我们自己就有了。可是在各种不同的环境之下，我们慢慢的没有做到那么好，我们自己的身体出现了一些不是那么的能够达到最佳的状态，好，因此需要外加，好，因为已经受到了一些有了一些问题。那另外这个也是刚刚提到的，就是所谓的免疫，因为我自己学免疫的时候学得很辛苦，我虽然是所谓的免疫学博士，可是免疫系统真的很复杂，所以当时呢我就觉得哇，实在太多东西要学了，学了好多年才 好不容易才毕业，那结果呢现在发现有了传输因子，一切好像变得还蛮简单的，因为呢传输因子可以帮助我们把那么复杂的一个免疫系统去教育它，让它变得有智慧，去平衡它， 去告诉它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因此很多的自体免疫，所谓的自体免疫就是它去攻击我们自己，这叫自体免疫，那个很难医，所以所有难医的疾病就是最常见就是癌症，因为是我们自己的细胞因为不断的复制，所以要杀死自己的细胞当然很困难，还有这个自体免疫，因为是自己的免疫细胞攻击我们自己，所以呢也很难治，所以这些都是要靠回归到我们自己的免疫系统，先天下来其实我们已经有很好的方法来保护我们自己，那如何让它能够达到一个最好的状态，这也是我们所期待的，就是最好的平衡状态。所以这个研究呢总共有两部分，第一个部分呢是在俄国他们这边莫斯科的一个研究，他们专门研究老年医学嘛，所以有特别针对这个2007年的时候来做这样的一个研究，那取样呢主要是从55岁到73岁，因为这时候一些生理年龄的指标比较容易看得出来它的差异性，而且基本上从55岁以上也就特别要着重在怎么样保养以及往这个老化的阶段会比较明显的被看出来，那他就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那所谓的 Kevin 的这个生理年龄测试法就帮助你们看说血压、脉搏、肺活量、静态的平衡、还有这个适应力、体重、左手的力量，还有一些神经肌肉的一个测试，还有听力，他这个还有一个所谓的自我健康评估的问卷，利用这样的一个综合性的一个评估，然后在这样的一个评估使用前跟使用后，经过6个礼拜的时间而且最有趣的是还周休二日，因为每周5天，因为6日那个可能医护人员自己去放假了，就跟他说不要，我们就周休2日来服用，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他的生理年龄平均就年轻了4岁。那后来在这个2008年的时候又有一个研究，它是在有32个又增加了一些 case 在这个48岁到73岁之间，在投与不投之间呢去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计划，投放的计划，那一样的呢用刚刚这种生理年龄的指标来看，那各位可以发现说他们是每天3次，每次一个胶囊，也是一样周休2日，就是每周5天共6周，那使用前你会发现说其实他们挑选的就是所谓我们心目中所谓的现在看起来还算蛮健康的中年人啦，因为他的生理年龄其实是-1岁，就是假设现在是50岁的话，他测出来是差不多49岁，所以说看起来是就跟我们一般还没有生病的人，还没有特殊疾病缠身的人大概就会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那使用6周之后呢减了6变成-6嘛，就是比本来少了5岁，从这些生理，那因为我们以前都常说所谓的年轻有一些只看到外表，那可能可以经由一些整形啊，或者是 多擦一点粉啊等等，那种可以感觉说哇外形好像看起来年轻，可是像这样的一个生理年龄年轻是很不容易的，因为它是藉由指标来看我们到底健不健康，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的这个 PDR 在里面告诉我们大家是说传输因子它就像一个老化保护剂，就是在我们逐步老化过程它具有帮助比较保护我不受外界不论是 DNA 的干扰或其他的干扰，它有助于我们老的慢一点以及呢老的健康一点，那所以它就是可以调节我们的老化过程，那这一点其实我
就是说觉得传输因子对我来说是最吸引我的一部分哈，因为在现在这个时代，我们最希望的就是说，第一，预防医学最好是疾病还没有发生之前，我们先控制住。虽然有很多不幸的事件，不论是癌症，我刚刚提到好多的案例，都还有一些希望或机会，我们也来挽救。但何不让我们？何不让我们呢？就是说，能够趁现在各位坐在这里，每一位都看起来这么健康的情况之下，就开始来保养我们自己，还有我们的下一代，还有我们的下一代。那尤其是我自己啊，就是不瞒您说啊。这时候要小声一点，不瞒您说啊，已经快要年近半百的时候了，那这时候就是要鼓励大家哈，不论现在是快年近半百，或年过半百很多，还是二三十岁出头哈，其实都一样，我们就是要赶快来把我们的免疫系统哦，回归到我们最聪明最佳的状态。那一样的，我们这个学会哦，并不是在推广什么样的产品，那就是一个概念，希望每一个想要健康老化的这个同好们，好，我们一起来努力，而且我们自己来做见证哦，是不是有达到这样的效果？好，谢谢各位。